零点三组成的一个契机蛮有趣的是，其实一开始是我们的成员霹雳，他和企业有一些商业设计上的一个合作机会。我那个因缘机会认识到喜憨儿人基金会的那群憨儿，然后我觉得他们画的东西非常有意思。其实也是因为他们远的不远，值得不值，但是也是因为这样，所以他们在我们这个社会中是特别的一群人。开始他们画画，把他们的画转变成那个陶瓷上面的花色，所以就有点负负得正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在这个陶瓷贴上这个花色之后，其实它可以再做另外，那个黑点可能被遮掩，那其实可以让这个东西重新再去贩售之外，其实它后来的一些金额还是可以做社会回馈的动作，所以甚至可以让憨儿得到额外的外快，所以才开始点点山这个的契机。那我们看到这个商品之后，就觉得很惊讶，说，居然他们透过设计师的转换，居然可以有那么有趣的一个产品的产生，所以慢慢就开始有所谓的点点山的这个概念成型。那其实，在这样子的一个机缘之下所产生的一个作品，它其实在社会上的回响还蛮大的。那我们就开始思考说，这些事情，它跟社会的互动性很好，而且这些事情应该可以放大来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看到的是孩子，其实他们在创作的过程里面，可能原本他的语速是很单调的。我看到有的孩子，他可能原本只会画圈圈，或是只会画直线，对。但是透过就是志工的引导，那我发现他们会开始有了一些具象的东西出来，然后也看到有些孩子，当他看到他自己的作品的时候，其实他是开心的。他发现原来他除了做一些作业活动之外，他还有其他的潜能，那他可以画得很好。那在这个当中，他自己的潜力也被引发出来，然后也得到了很多人的，就是给他的一些正面的回馈。我觉得这样对孩子的在心理层面是很有帮助的。但是其实点点山现在做的事情是非常属于公益价值的部分。我们一样是用憨儿或是一些社会团体的一些社会画作，或是不一样的创作方式，给他们的天赋一些不同的机会。我们借由专业的，让他们的绘图甚至一些美感可以再达到加成的作用。从他们的图像里面去看到，就是一个很单纯去创作，然后把他们就是看到的跟他们就是脑袋里面想的，实际上去画出来。那我觉得这个是现在可能很多人可能没有办法去做到的这些图案里面，所以我觉得就是看到他们的画作，可以感受到就是憨儿们其实就是他们是非常有才华的。我们常说给他鱼吃不如教他钓鱼。那我发现 Mark 把这一件事情去做一个升华。那点点山它有一点像是一个魔术师的工作，他不只教憨儿怎么去钓，那可能还协助他们就是发挥他们其他的隐性的没有被发掘出来的能力。我自己也还蛮喜欢他们，就是不会让憨儿是给大家同行的角色，而是让他们也有发挥自己的能力，然后为自己创造一些新的价值。然后霹雳跟点点山就是利用他们对设计的专业来支持这件事情，我觉得是还蛮让人感动的。但如果这个东西它是真的是很棒的，那我会认为在整个过程里面会是加分的，而不是只是在反送你自己的同情心，因为同情心久而久之其实它会被消耗掉。点点山其实常在讲一件事情，就是让公益融入生活当中，而不是让生活里头有公益。我们要的不是说这件事情赚多少钱，而是让这样子的系统可以持续下去。孩子们他可以继续画画，透过这个画画，他有他的制裁的费用、制裁权，然后他有他的著作权，那我们就可以给付这样子的费用给这些孩子。如果以捷运战国父纪念馆站来讲的话，其实在整个装修完成之后，我们在现场有稍微
在观察一般民众，我会发现一般民众其实看到这些画作，他会很自然的就笑，然后原本大家做手机就坐在那边，然后就上去就离开，但是他们在整个过程中一直在找这些图像，那甚至有些人会停下来在看，点点山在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那这些作品，原来是这些大孩子他们所产出的一个创作，哇，他们的创作可以这么棒啊！我没有把这个讯息告诉家长，那很多家长给我的回馈是，他们就是有带着孩子去找，然后也看到孩子就是发现自己的画的时候那个雀跃的表情，别人看见他们的一些的作品，然后也看见了其实原本的不能变成了可能。那大家会不会说，那你这样子的话，你怎么做这样子的回馈？要回馈给他们？其实孩子们最需要的是陪伴这件事情，对，然后还有让他们重拾了他们的自信。其实我们绝大部分的费用跟盈利，通通都是拿来给这些孩子们持续去做绘画的动作，这样才能变成一个永续的一个循环跟持续性的事情。所以我们希望的是用4-3-3的比例。就是说，有40%是商品本身的成本，然后有3%是营运管理的费用，另外3%是跟这些弱势团体们一起去做共同创作的所需要的经费。所以点点山在创作的时候，他不是在考量到底点点山可以赚多少钱，点点山的考量是如何让我们花这30%的这样子的跟弱势团体他们之间的互动，而产生一个经济的循环体。只要他能够大家去支持他，觉得他是好的商品，大家去支持他，去愿意去参与他，那我觉得这样的经济体系就能够永续的去发展下去。点点山是希望让大家去参与，然后让这件事情去成型。这一次呢，我们就做了这个集资的动作。集资的动作里头，我们希望的是透过这次集资，让更多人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我们想要去成型的一个社会经济体的结构，让弱势族群也可以一起参与进来，让这件事情可以成为一个循环。其实最大的感动还是来自于这些孩子们，当这些孩子们看到他们的作品在我们的生活空间里面去呈现出来的时候，其实他们的喜悦是当下是相当令人动容的。我想大家都喜欢孩子们纯真的笑容，当他们如果能够持续的透过创作，然后让社会大众们都会喜爱，我想这件事情就可以一直永续的下去。每一个弱势团体或弱势的人，他都有自己的天赋，而我们希望让他们天赋发光，希望让天赋被看到。每一个孩子都有他的用处，就算是折纸盒，他没有办法折每一个折痕，但是他可以帮忙组装，他可以帮忙穿绳，所以每一个孩子都是有用的，都有他可以发挥他自己长处的地方。每个作品或是每个都有一个缺陷，但是那个缺陷有的时候在完美里面当中，反而是独一无二的。所以我可以联想到我们的每个人也是一样，我们每个人都不可能是完美的，但却是独一无二的个体。那我觉得大家就是每一位独一无二的个体当中，我们共同去创造一个善，而且连接起来就是一个美好。所谓人生而平等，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应该为这个社会贡献的地方。希望可以期待大家来参与整个点点山这个计划，然后真的是去实现，用行动去实现它的力量。入的生活中还可以欣赏到这一些图案，其实心情会好一点。从这东西其实都很喜欢那种就是前面很简单、很开心的感觉，快乐感。这个东西商业化或者怎样，其实不是什么罪恶的事情。那你要懂得去回馈社会，都是非常美好的。很童趣，有一个城市风的趣味感。我觉得这个画很朴拙、很真诚，表现真实的情感，能触动人最心深处的一些感动。就是他们画的很可爱，很像是我们小时候就是喜欢画画，很纯粹喜欢画画的那种感觉。
这样子的事情，然后也可以继续发扬光大，就让更多人知道这些想要的需要。大家回放啊，真高兴。那每天上下班的时候都会经过这个东西，刚开始加入的时候，让我有突然焕然一新的感觉。每天经过看也会让我个人想到自己小的时候，就会让自己更加的年轻，在一天工作上也会更加的有精神。画得很活泼啊。Hi, I'm from Germany and I really like your pictures. They are very nice and I really feel glad that I saw them. The drawings are very cute and you guys really did a very good job. 里面有好几个图案，其实让我觉得蛮惊艳，就是说如果它是出现在商品的那个 icon 上面的话，是会引起想要购买的欲望。也是谢谢你们看到了他们的美，看到了他们的真，看到了他们的善，然后愿意帮助他们一起来完成梦想。我们相信，透过大家就是一起的合作，然后为他们尽一份心，然后我们真的能够帮助这群憨儿能够开创另外一片天。